小牌。哎，云啊云啊，等笑话云啊。是人家跟我讲的，就是我们都知道现在大二这届的社长叫做萧敬，然后大家知道萧敬受伤的是谁吗？萧敬腾。好，刚才的萧敬腾其实也蛮好笑的啊、哦。是啊。好。下一位听众可以讲。然后听热笑话跟冷笑话。哦，热笑话跟冷笑话，我们再请余亮再讲。那这个笑话讲完之后，我们的活动流程会很 delay 很严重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还是长话短说。这有准备两个笑话，一个是热笑话，一个是冷笑话。你就准备好了。准备很久啊。你们比较想先听哪一个？热的，热的啊，热的。就是有一天有一个骆驼小朋友，就是他突然有一天觉得心里有一个疑问，他就去问他爸爸说：“爸爸，我真的是一只骆驼吗？”“傻孩子，你当然是一只骆驼啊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哦，好。”然后就去问妈妈说：“妈妈，我真的是一只骆驼吗？”哦、傻孩子，你为什么要想那么多呢？你当然是一只骆驼啊！然后再去问他爷爷，爷爷，我真的是一只骆驼吗？对啊，你当然是一只骆驼啊！傻孩子，你为什么要这样问呢？因为我觉得好热。啊，讲冷笑话，冷笑话，冷笑话就是有一天呢，有一只企鹅，他心中有一个疑问。Thank you.
something about